在大安区入住1亿2800万的豪宅，到底长什么样子？我们可以跟周杰伦打个招呼，四面大安森林公园。我已经很久没看到1亿多案子，竟然没给我做3口的。大安区瑞安街集美富来电梯的3房，全新刚落成，屋龄不到1年新。玄关设计其实就蛮大的，就是做一个整个 L 字形的鞋柜，净高3.28米。客餐厅是做开放式的，预景的地方就是大安森林公园，走路过去大概6分钟左右。远眺和平大院，做一个玻璃帷幕的隔间，就会变成说3+1的空间。你没有做的话，沙发也不可能退到底啊。餐厅的空间可以做一个亲子区，这墙壁的可能到时候可以跟设计师讨论看看。拆掉的话，餐厅直接做一个中岛拉出来延伸，建商标配的厨房嘛，品牌都用的不错。这是洗碗机吗？对，建商标配有净水器哦，烤箱微波炉 ，Bosch 的抽油烟机。可是蛮特别的，我第一次看到双口炉而已。对。这后阳台好大，而且它室外机是有留空间，送全热跟室外机，一些杂物啊、行李箱就可以丢在外面这边。也可以养狗，养狗在外面很可怜的，狗在这边日晒，你太残忍了。这空间规划的算是非常不错啊，前面这里就全部都是公领域，然后到后面这边全部都是私领域。这间我觉得可以当更衣室，都有衣柜，然后这边窗户留着，自然采光进来。女主人的话，在这边拍照或者是化妆的话，应该会蛮舒服的。客用卫浴，厕所一定要有进柜，干湿分离，建商卫浴全部都是配 Hans 格的。次主卧开始介绍，双人床，旁边可能做个衣柜，然后书桌。这是在卖地点嘛？台北市大安区精华地段，每一间一定都有配干湿分离的感应式的马桶。主卧室这间就比较大一点，加大双人床，跟客厅同一片级。建商他们做这种低台度的双台，整个有点像落地窗那种感觉。主卫浴4件套，标准很大的4件套，然后这里就全部都有做进柜。看看做，打开了电动马桶，管线孔路都已经有留好了，我觉得这个算是蛮细心的一点。全幢约83平，主副约40平，附2个坡道平面车位。我们1平200的管理费在大安区其实算是正常。科技到了捷运站的话，大概是9分钟。学区的话是北交大实小、金华国中、人文国中，还有大安国中，在大安区都是算非常精华的学区啊。豪宅建商集美建设，面大安森林公园稀有释出 ，SRC 的钢骨3房双主卧设计，在21楼的10楼，现在开价12888。有想看这间的话，赶快私讯我主页IG，观众查买卖我做过来相助。